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金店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课程。那我们今天这一期的课程呢，主要来跟大家讲解的是 Figma 中的组件，还有我们的组以及 Frame 这三者，其实这几个呢，初学者非常容易混淆。那我们一个一个来看啊。首先，我们要来看的是组件啊，组件它这个 Figma 中呢叫做 component。如何创立组件呢？我们先创立一个组件来试一试啊。那在这个，比如说这是一个用户列表中的一个单元啊，这个是头像，这个是用户名，底下是相关的一些信息。我们接下来呢要给它创立一个组件。好，把这三个内容全部选中之后，点击右键。点击右键之后，我们可以直接去选择 Create Component 啊这一项。好，大家看到啊，创建完之后，它会变成一个紫色的一个选区的这样的一个框，同时右边呢，左边的这个图层列表也会变成一个菱形啊，那4个菱形组成的一个形状。好，那这个就是一个组件。那这个组件呢，它的功能是什么呢？组件是可以复用的。你看啊，我创立了组件之后，在这个图层列表旁边啊，图层列表的旁边有这样的一个叫一个 A 开头的这样的一个文字啊，那它指的就是我们的一个组件库，我们创建的所有的组件都可以在这个里边去找到啊，用起来非常的方便啊。那好，切换到这个之后，我们可以直接把刚才创立的组件你再拖过来，你看啊，这个时候已经有2个了。已经有2个组件了，那我们可以继续再去拖，它就像一个零件库一样啊。那零件库我们随时拖，随时用啊，是这样一点。接下来呢，组件还有一个特性啊，也就是说，我们改动组件的话呢，其他的使用组件的内容也会同样的发生变化啊。比如说我在这儿有3个组件，那有3个组件的话呢，我希望改动一处啊，改动一个组件，其他的地方，其他的组件也都会发生变化。这样的话呢，对于很多的这个 UI 设计来说呢 ，UI 界面里边的内容呢，我们改动起来就比较的方便。我们来试一下啊，先改一个，比如说改一个颜色。好，我先选中这个组件啊，选中这个组件之后，我来试一下，来进行编辑它，双击。然后到组里边来啊，到组里边来，我们选中这样的一个句型啊，我们把它改一下颜色，比如说我要改成一个红色啊，那改成红色之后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其他地方的这个内容也同样的发生了变化。比如说，那我想把这个改成一个这样的一个形状啊，改了之后，其他的内容是同步发生变化的。如果你想在这个里边加内容的话呢，也是可以的啊。比如说，那你想加一个文字啊，好，比如说，那你加一个这样的一个文字啊，那加一个文字之后呢，其他地方也会出现相应的这样的一个文字啊。我们可以改一个啊，那随便改一个。好，比如说，那你改一个这样的一个文字，那其他地方的这个文字是同步都会添加上去的。好。这就是组件啊。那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些其他的操作，比如有些同学啊，那在这个里边我复制了好多个组件，对吧？那这里边有4、5个、5、6个的这个组件。那刚才我们讲到说，改动了一个组件之后，其他组件都会发生变化。那这个时候我们改动这个组件，大家来看一看，其他组件会不会发生变化啊？我们改动这个组件，好，把这个换一个颜色。比如说我们换一个蓝色啊，那换一个蓝色，好像其他的组件为什么没有发生变化呢？那比如说我们改动一下这个，其他组件为什么没有变化呢？在这儿，它就是比较神奇的一件事情了啊。其实，在 Figma 中啊，有这样的一个逻辑，它分为主组件以及我们复用的组件。我们第一次创建的这个组件呢是主组件，这些组件呢都是我们复制出来的组件，
所以只有我们改动主组件的时候，其他组件才能跟着变化啊。如果你不改动主组件，其他组件是不会随之而变化的。那如果你改动了这个之后，你想让其他的组件都发生变化，这个能不能办到呢？我们可以试一下啊。比如说我们选中这样的一个组件，选中我们刚才改动的一个这个子组件，就是其他的这个组件，我们看一下右侧的属性检查器。右侧属性检查器在这里边有这样的一个选项啊 ，component， 我们在这儿可以改动 component 1、component 2啊。那这样的，如果你有多个组件，你在这儿可以替换。我们在这儿只有一个组件啊。那在这儿你看一下啊，它在这儿会提示说 go to main component， 也就是说点击了这个之后，我们会找到它的原始组件。比如说有时候呢，这个组件太多，你不知道原始组件在哪里。我们选中这个之后，你点击这个，你看啊，这个 Figma 自动给我们定位到了这个原始组件。我们再来看一遍，好，点击它之后 ，OK， 自动定位到了原始组件啊。那这就是它的一个操作。好，然后我们再看这个3个点里边有其他的一个内容啊。那3个点这个内容是什么呢？这个叫做 detach instance。那如果选中这个之后呢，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啊，那这个组件的话呢，它已经从我们的组件库里边去取消，它已经不是组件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图层属性，这是最普通的一个图层了。所以有时候呢，如果你不想让这个成为一个这个组件的话，有依附关系的话呢，我们可以这么去来做一个选择，直接把它从我们的这个主组件里边呢断开关联。好，我们回来再看第二个啊。第二个是什么呢？ Push overrides to main component， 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改动这个组件之后，我们执行这个，你来试一下。你看啊，如果你改动这个，你想让所有的组件都生效的话呢，我们就 push 一下啊。那选择刚才的这个 push 完之后呢，其他的这个内容组件都会发生变化。那再来看一下啊，这个，然后我们选中第二个 ，OK。这个时候，所有的组件都已经发生了一个变化。好，再次回来，我们看看第3个啊 ，reset all overrides。那这个就是说，我们把它转成这个跟主组件一样的这样的一个颜色啊。那好，第4个 reset name 啊 ，reset name 的话呢，就是把这个名字你看。我们改成跟刚才的这个组件啊 ，component 1啊，改成一样的一个名字。好，这就是所谓的组件啊。组件一定是分主组件还有它复制出来的组件的啊。所以我们要改动组件的话，建议你改动主组件。改动主组件之后，在其他的组件呢，你再进行一个同步的操作，这样才是最好的一种解决办法啊。好。这是关于组件啊，那还有哪些东西可以做成组件呢？比如说上边的这个状态栏啊，手机的这个状态栏，手机这个状态栏现在是普通的图层，我们把它全部选中，然后呢，点击右键啊，点击右键选择什么呢？选择 Create Component。这个时候它也会变成一个组件啊。那变成组件之后，我们可以在很多的这个 UI 界面里边你来去使用它就好了。那改动一处，当然其他地儿也会发生变化啊。比如说，那我在这儿改一下这个，我把它的文字变大啊。我们换一种吧，我们把这个里边的。好，这个是主组件啊，我刚才弄反了啊，我说改了之后它没有反应呢，如果改了之后没有反应的话呢，它就不是主组件啊，那这个才是主组件。怎么去确定它呢？你看主组件在这个位置啊，那其实它和我们的这个组件其实是有分别的。你看主组件的话，在这儿没有我们的这个选项啊，那所以我们找到这个就是一个主组件，我们在这里边可以改动其他的，包括颜色啦等等的一个内容。改动之后，其他地方就会发生了变化。好，
这是关于组件的一个功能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看一下关于组的一个功能啊。对于组来说，其实这些内容都叫做组，不管是 component 还是我们的 frame 还是普通的组都叫组。虽然它们都叫组呢，但是 component也就是组件啊，这个所谓的组，它不能直接去解组啊，那解组起来就没有办法去做到啊。那所以我们在这儿呢，只能怎么做呢？我们在这里边呢，只能说我们把它 detach 一下，就跟刚才演示到的，把它 detach in instance 啊，那就是把它断开。我们看一下，把它断开之后呢，它会成为普通的一个 frame。那成为普通的 frame 之后呢，我们再去解组的话呢，就可以直接去解掉这样的一个组，它就成为常规的一个图层了啊。这是关于组件。然后我们再来看这个，这是普通的一个这些独立的图层。我们现在呢来制作一个普通的组。那制作普通的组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在这儿选择鼠标的右键啊，鼠标右键，那你可以给它建立一个组，也就是说选中这项啊 Group Selection 啊，选这个苹果键加 G 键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你看它已经成为一个普通的组了啊。普通的组和我们常规的组的一个区别是啥呢？你看啊，它在这儿是一个虚线来表示的啊。那这个组的话呢，没有其他特殊的这个功能，那仅仅是一个普通的组而已啊。那可以这么去理解它。解组的话呢，苹果键加 Shift 键加 G 键啊，那又解成普通的这样的一个组了。然后第三种所谓的组是什么呢？第三种组就可以理解为是一个 frame。好，我们同样这几个内容。通过右键选择，然后选择 Frame Selection 啊，选择这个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它会变成一个 frame。你看啊，变成了 frame 之后，它是一个井号来去表示的，看到没有？这是一个井号。frame 来说啊，如果你把它当普通的组来用的话，其实跟我们的这个简单的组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的一个区别啊。那所以你用到 frame 的情况下，有时候组也可以用啊。frame 主要会当做这个画板来去使用，会更加的方便一点啊。那比如说，那你建立一个画板啊，这样去用会更加的方便。另外一个特性是说啊 ，frame 的话呢，你可以在这儿做一些填充的一个效果啊。这是这块啊，这三者的一个区别点。所以有时候呢，我们可能会搞混，或者说有些同学呢，他习惯的话呢，他会直接使用 frame， 也就是说所有的地儿都用 frame， 其实这个不影响什么。就是说，那按照这种设计来说，其实这个 Figma 中的这个组的概念呢，已经被极大的弱化了，因为万物皆可 frame。所有的东西都可以建成 frame， 跟这个组没有什么特别的一个区别。那我们要组有什么意义呢？那组的意义可能就极度的弱化了啊。那这是关于这几者之间的一个区别点。好，那就是这节课的内容啊，我们来讨论了一下这个组件啊 ，Figma 中的组件的使用。好，那我们下节课再见。拜拜。